奇异的地方是它这个纹比较尖比较长，第二个是它的这个手指的那个指节比较多，在这个同类型里面来说，这种多指鳍还没有发现，它是目前这个多指鳍鳍龙类最早的化石记录。它距今2.44亿年前的，体型呢像一个水生的这个蜥蜴，长度超过半米，比一般的这个种类龙啊稍微大一点的类型。